7日，沈梦辰在个人社交网站罕见晒出自己与杜海涛的亲密合照。照片中，杜海涛穿着宽松版 T 恤和白色短裤，一身休闲装扮，似乎瘦了不少。沈梦辰则穿着嫩黄色 T 恤，搭配超短牛仔裙，大秀好身材，一双美腿非常吸睛。其中，他还踮起脚跟向杜海涛献吻，海涛则整个身体倾向沈梦辰，闭上眼睛，嘟起嘴巴，非常享受。两人互动相当甜蜜恩爱，CP 粉又有糖吃啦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